今天收到网友委托维修的一台 Switch， 故障现象是不读取 TF 卡，他希望我把维修的过程记录一下。这个维修的过程很简单，机器也不需要完全去分解。首先呢，还是做外壳的拆解。这位网友已经自行更换过 TF 卡卡槽，但是没有收到效果。我相信那是他为了加固插槽塞的纸。外观上看起来还挺好的，让我拿到显微镜下再看一看吧。显微镜下看起来也没什么问题，很奇怪，故障到底出在哪呢？拿出万用表让我测一下各个点位的阻值，好像也是正常的。这就非常奇怪了，问题到底出在哪呢？我决定把铝壳拆下来仔细的看一看。拆解过程中发现，这位网友之前拆的还是比较烂壳的，有一些塑料已经掉了下来。显微镜下再挨个打一遍阻值吧，看起来也没嘛问题。卡槽看起来也是 OK 的，换一个我自己的卡槽再试试，还是不能识别。哎，我突然发现，如果我用力的按一下，机器是有反应的，那说明还是有接触不良的地方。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呢？让我做一做清理的操作，是不是触点有某些锈蚀的痕迹呢？接触不良也有可能是因为氧化导致的。在进行了清洗的操作之后，再次测试，我发现故障依然存在，并没有改善的迹象。让我拿到显微镜下再仔细的看一看。我左看右看上看下看，都没发现任何的问题。那问题究竟出在哪呢？拿出手术刀，哎，发现了！我发现这些针脚都很松，好像用手术刀拨一拨就能移动它。拿出咱家传的烙铁，给这些针脚挨个去补细。外观看起来还不错的木座，不需要去完整的更换，只需要进行一下加焊，应该就能收到还不错的效果。看起来坚固多了，好清洗掉焊油，洗一洗，擦一擦，给主板洗个澡吧。洗净了多余的焊油，让我们插上 TF 卡，再做一次尝试。哎，机器不亮，怎么回事？短路了吗？别慌呀，兄弟！我相信细心的网友已经看出来我的问题出在哪了。我没有机身的 PMMC， 这不打岔呢吗？好了，问题找到了，开机就很轻松了，插电开机。TF 卡轻松识别，用手按一按也没有任何的接触不良，问题解决了。好了，接下来就是安装的过程了。能力一般，水平有限，点个3连，万分感谢。